猪头皮啊，炒韭菜呀，低头音乐走开。咱即马所甲大家介绍是2023 9月16阳规30年音乐会的少年迄当时。春天的景的在去，月花青芳香美丽。你讲起你爱我，难消了去当时。伫30年前，这个歌是黄靖雅所唱吼，不哩个这届30年后，黄靖雅人无伫咧吼，咱请钢琴老师吼米拉拉吼来唱这个少年迄当时。
啊，这个歌非常的趣味啦吼，这是杨贵的手稿。阮伫30几当前开始咧准备杨贵音乐会的时阵，发现伊手稿内底所写，放伫杨贵的戏剧内底，当做配曲配乐吼。啊，这是古典名曲啦吼，这是这个小约翰史特劳斯红称作圆舞曲之王吼，拢蹦恰恰蹦恰恰，蓝色多瑙河啦吼，这足厉害歌吼。小约翰史特劳斯所做的。了后红放伫即个30年代、40年代美国的好莱坞的电影内底脆提春晓内底所以咱台湾的课本也是真侪长辈会晓唱即个英文的版本One day when we were young。了后即个各种小学的音乐课本嘛有当我们年轻时咱看到杨贵是甲写做台语的歌词咱少年迄当时啦所以咱听2023听听的嘛听1993黄靖雅所演唱的这个版本。春天的一个早起，野花正盼风微微。你讲起你爱我，咱少年迄当时。你让我踮遐。
啊，几当前小弟有去民视做节目这个唱颂台湾，唱颂世界。啊嘛邀请我的同学黄静雅去黄静雅就有甲英文的版本唱一个，甲这个台语的版本唱一个静雅咧讲细汉时因爸就爱唱这个歌静雅伫高中去参加歌唱比赛嘛，唱这个歌遮拄好，什么物件拢念到阵啦哪有遮拄好的代志这是少年迄当时。这个杨贵所填词的世界名曲
猪头皮啊，炒韭菜呀，低头阴阳走开。